水上划龙舟，来到路上变成吹龙舟，但精彩度依旧百分百。不只有吃粽子，太平中心社区让端午节变得有趣又好玩，除考验肺活力的吹龙舟，还有逢香包、包粽快手竞赛等等。立蛋啦，逢香包啦，要喝雄黄酒，这些活动，我是希望讲，咱这较少年的里面，嘛爱知影讲，这个风俗是安怎来的，既然有较好的这个圣公风俗，我嘛认为讲，爱会会当传承啊嘞，有感于时代变迁，传统三大节庆之一的端午节似乎只剩下吃粽子，所以中心社区和地方信仰中心玉皇宫合作举办端午趣味竞赛，许多民众带着小朋友来参加，秀手艺之余也有传承的意味。好了，教阮大家学，我过去嘛是袂晓啊，教阮大家学的啊，学六十岁啊，学较侪年啊，学四十年啊，传统事实啊，无后盖吼会袂晓啊。我讲阮老啊吼，无定来甲恁做，恁都爱学，会晓要食，家己较方便，家己别个较介意食。举办这个活动很好，以后一些年轻人不知道的，一定会知道的。结果第一名的大奖，参与民众笑得合不拢嘴。透过社区活动，不仅唤起大家对传统文化的记忆，也串起居民之间的凝聚力，让社区情感像粽子一样越绑越紧密。记者吴一婷台中报道。